一定要穿外国的衣服，然后这样唱歌，你们才觉得才上得了台面吗？难道我们打工人就不允许唱歌了吗？是不是？说明我们打工者也会有好的歌声。所有在直播间里面的各行各业的人都有，我们没有贬低过任何人，我们没有作践任何人，我们是通过这样的装扮，然后的话呢，唱歌更加的有代入感，更加有人设感。我们不再卖惨，也没有在卖苦，我们是通过自己的努力，通过自己的歌声赚取到报酬。大家喜欢的，大家就打赏一点；不喜欢的，我们没有伸手到你们的兜里面去掏，懂吗？不要上纲上线。喜欢的，我们唱歌是不收费的，是不收费的，没有说你一定要有钱你才能进来听歌，没有钱就不让你听歌。喜欢就看一下，不喜欢划过去就行了，好吗？不要贬低，也不要就是亵渎每一个在追梦的打工人。OK， 希望咱们家所有的哥哥姐姐们能够理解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来兄弟们，大家666扣一波，好不好？公平亲一亲 ，OK。控场要会控，好不好？遇到这种节奏的话呢，一定要会控场，好吗？加油啊！感谢听哥啊，感谢我们文工团的所有家人们，感谢你们为我加油打气，非常的幸运啊，真的非常的幸运，感恩能够遇见这样一个大家庭。其实说实话，就像刚才听哥说的一样，我们其实都是肉体凡胎，我们都是普通人啊。网络会有很多人质疑，但也一样会有很多人去认可。我们不是在装可怜，我们不是在装，我们是通过互联网的一种方式，我们在传递一种信息，就是正能量。一个肉体凡胎的人，他也可以为了自己的梦想也好，为了自己未来的生活也罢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是努力前行、负重前行的普通人。说实话啊，质疑的声音对我们来讲的话，我们心里只能说是一笑而过。在你否定一个人的时候，就说明你不是那一个努力的人，咱们就不是同频的人，得不到你的认可并不是我的损失。就像我跟我们家粉丝说过一句话，我喜欢跟优秀的人打交道，喜欢跟优秀的人接触，无论说我唱的稀碎也好，或者说是怎么样也好，我就认为你比我优秀，我也欢迎你来到我的直播间啊。小插曲好吧，希望不要影响到。来兄弟们，加油2个字扣在公屏上，好不好？继续唱歌，来，不要被那些个所谓的不同频的人浪费时间，浪费大家听歌的时间，好不好？来吧，继续把更好的歌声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兄弟们，大家给咸鱼点一波关注，谢谢大家，兄弟们。来吧，我们把一首《大风吹到梧桐树》。大风吹到那棵梧桐树，没钱难买通天路。在我最难的时候，没人把你留住。在我熬过那些愁与苦，谁能比我更清楚？以后走了更宽的路，也要挺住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我不敢耗尽半生没有退路。就算低下头也绝不服输，强忍着泪我也不敢再哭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为了出人头地不怕艰苦，想要以后更好的生活，不被束缚。
兄弟们，好听2个字，来走一波！谢谢哥哥姐姐们送来的礼物，大家有小心心的可以占个榜，谢谢你们。大风吹到那个梧桐树，没钱难买冬天路。在我最难的时候，没能把你留住，留不住了已经。在我熬过的那些愁与苦，谁能比我更清楚？以后走了更宽的路，也要挺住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我不敢耗尽半生没有退路。就算低下头，也绝不服输。想忍着泪，我也不敢再哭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为了出人头地不怕艰苦。想要以后更好的生活，不被束缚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我不敢耗尽半生没有退路。就算低下头，也绝不服输。强忍着泪，我也不敢再哭。我们都尝尽了生活的苦，为了出人头地不怕艰苦。想要以后更好的生活，不被束缚。对啊，每个人都是为了更好的生活，为了我们美好的明天。屏幕前的你们，一起加油努力，也祝愿大家开心快乐每一天。奥利给！问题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我路过。包工头查岗。包工头查岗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按级别的话，你这个头盔的级别比我的高。我是泥瓦匠工，戴黄色的帽子，你这是监工，戴红色的帽子。参观的那些都戴白色的帽子。这个蓝色的帽子的话呢，它是钢筋水泥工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个级别比我的都高。我在后面我在跟你捶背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怕你今天就是给我加个鸡蛋，加个鸡腿啥的。那个等一下，咱们先把外卖点好。兄弟们，大家想听什么歌，可以把歌名就是扣在公屏上，好不好啊？你们不要笑，刚才就刚才我跟你讲，就刚才听歌随便敲到了2下，我跟你讲，压力老大了，压力老大了啊！